大家好，我是 Tony， 我现在在谷关温泉。昨天晚上我们住宿在谷关温泉，那上午就来谷关温泉这边的谷关吊桥这边散步。上个月我来过，已经拍过影片。今天早上就是陪我老婆在这边散步。谷关吊桥，大甲溪。 明治温泉老街，明治温泉大饭店，许愿中。我们现在离开谷关温泉区了，下一站要前往白冷大甲溪电力文物馆。我们现在抵达白冷聚落。 大甲溪电力文物馆就在附近而已，不过我们就先参观一下白冷聚落。白冷这里白天很冷，不过这不是聚落地名的由来。早期这里是泰雅族白冷社的居住地，不过现在是以客家人、闽南人居多，泰雅族反而很少。白冷新兴宫、三山国王庙是白冷聚落的信仰中心。 那这是著名的白冷肉包，不过今天周二公休。这间小庙是济龙宫，主事济公禅师。新兴宫在前面那里。白冷新兴宫，台中市和平区天伦里办公室。新兴宫。 白冷这边因为设有大甲溪发电厂，所以当时有很多台电的员工及眷属住在这附近，形成了一个很大的聚落。那这边的白冷国小学童人数最多的时候，高达300人，不过现在已经不到40人了。那这里的地名是白冷，不过是属于天伦里，这是因为1952年，民国41年发电厂落成的时候，那蒋介石总统 巡视这里的时候，将发电厂命名为天伦发电总厂，所以这里后来就设立天伦里。我们现在继续往上走，走往白冷国小。这是水轮机，是水力发电厂用来发电之用。台湾电力公司天伦发电厂员工公共宿舍。 这边的宿舍区范围蛮大的，应该就是在1952年天伦发电厂完成的时候，就已经有这片宿舍区了。这边都是台电的宿舍区。大甲溪发电的历史可以追溯到日本时代1941年，日本政府制定了大甲溪水利开发计划。那1942年开始兴建水利发电厂，不过后来因为太平洋战争，战事渐渐不利，人力资金都难以为继，所以在1944年10月就宣布终止大甲溪的水利开发计划。那战后， 这个计划仍然搁置，一直到1950年韩战爆发，美国政府改变立场，开始支援台湾，所以后来在美元的支持下，大甲溪水利发电计划重启，然后在1952年完成了天伦发电厂。白冷国民小学。 目前操场施工中。
暂停开放。前面的聚落就不是台电的宿舍区了。刚问了一下本地居民，没错，现在这里就是以客家人居多。我现在走的这条马路是东毛产业道路。这边有提到，本产业道路原为日治时代和昌木材公司运输木材所辟。民国52年葛乐利台风造成风灾，许多受灾户迁移到这里定居。由于人口日多，道路不敷使用，所以民国84年，和平乡公所拨款，将东毛产业道路拓宽为6公尺的道路，以方便居民进出。我老婆跟居民在聊天，不过他们是用闽南语交谈，所以这里是客家人、闽南人都有。这一栋是天伦羽球馆。我们现在走往大甲溪电力文物馆，这是电力设施，现在拿来作为马路旁的户外艺术装置。这是1972年日本制。大甲溪电力文物馆就在对面那里。白冷大甲溪电力文物馆。旁边是白冷冰棒。这也是这里很有名的特产。不过今天白天很冷，不太适合吃冰棒。大甲溪电力文物馆，周一、周五休馆。大甲溪电力文物馆里面非常的安静，比图书馆还安静，所以我就不好意思在里面讲话。前面那里左转，那里有挂爱居，挂爱居，这是一栋老房子。台湾公共建设记录园地。取水口，白冷圳取水口。哎，对，你来看呢，可以里面看哦。哦，那个水泥槽那里。哎，这个水泥槽那边就是取水口。白冷圳的取水口。哎，对，那边。你看哦，它会把水这样哈，取水口那个方向流过。经过大概将近16公里，把水引到新社台地。对。这是中横公路回顾特展。我们的工程师跟学校的一些学生哈，把它测量设计完以后，最主要的施工就是找农民。当初是没有什么机器啊。中横公路主要是由农民来开发。岩桥、石柱高跟本基就这样子。你就现在怎么办？弄个吊桥，
简单吊桥过去，然后站在吊桥上慢慢的敲，就是这样做。不然有一些东西的话，你看这个就是这样子。然后后来好了以后，慢慢的又慢慢一直在就改善慢慢的改善中横公路。哎，对，一直改善了。经费有了之后，我们就慢慢改善很多的工程。哦，日月光文教基金会有赞助一些经费，来设置这些展览。来看，挂爱居，它跟宗教没有关系。为什么叫挂爱？有牵挂。我跟你讲，因为那个台电的话，很多外工程、高架、书店需要什么？绝缘。绝缘。绝缘那个东西叫什么？爱字。爱字。那个外工程人员就要常常去挂爱。挂爱。挂爱。我们就用这个谐音。挂爱居是因为要去台电工程人员架设电线的时候需要挂上爱字。这个就是爱字。你像那个高压的话，就像这种的。你这个你看上面是平的，对不对？下面是有凹曲的。所以原来挂爱居的意思是这样。我以为是心里有很多牵挂。有点那种谐音，然后有一点意思，就来到这边可以放松。所以日本时代调查台湾的资源，对，所画出来的台湾鸟瞰图。对。明治温泉就是古关。对。大甲溪7座发电厂。每个发电厂大概都有一个水库。每个发电厂都有一个水坝。就是利用隧道来引水，进行水力发电。台湾电力股份有限公司。这个是100年的老公司。前身是日本时代的台湾电力株式会社。白冷圳。这个是白冷圳的，这个就是只有一条。爬山涉水。这个是2号吗？因为我去看过2号到虹吸管。所以白冷圳的取水口在大甲溪。对。你看这个。中间翻山越岭，要经过阿顺溪、马祖坑溪、抽藤坑溪，所以都要用道虹吸管这样穿越。那最有名的是2号吸管，通过抽藤坑溪。那边也有一座那个日本技师基田千雄的纪念铜像。对。这边还有一座小花园。这个算是去年新社花海，2023年。对。2023年新社花海的一些户外艺术装置，现在移到这里。这是以建造白冷圳的工程师基田千雄为形象设计，向他致敬。本来只是来参观大甲溪电力文物馆，没想到旁边还有一个挂爱居，资料非常的丰富，也谢谢导览志工热心的为我导览。那挂爱居是原本在这边天伦发电厂的厂长退休以后，那他就买下那间原本是一个农民的住家，就把它改装成挂爱居。是想展示一些跟大甲溪流域发电厂的一些历史，因为他认为说很多游客来只是来吃白冷冰棒，那他希望有让更多的人可以认识大甲溪流域的发电史，还有中横公路开拓的历史，那也得到一些基金会的赞助，所以里面的展览资料非常的丰富。那我们今天上午的白冷聚落大甲溪电力文物馆之旅就在这边结束，谢谢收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虽然白冷今天白天很冷，不过到这里还是要吃一支白冷冰棒。影片下方的文字资讯栏里面有本次白冷散步旅行路线的 Google 地图网址连结，欢迎您点选网址，打开地图作为旅行的参考。